姑娘，哎，伞给你遮雨用。伞你也有啊？盛情难却，多谢公子，明日来寒舍拿吧。我姓许，名仙，字寒梦。钱塘县人人都道我只为菩萨心肠的仙姑，唯有我知道自己取的是一场醒不来的梦。初月那日西湖细雨，他将油纸伞递来时，指尖比喻3海洋，我竟觉得理所当然。这般人物何该与凡胎肉身不同？后来才明白，那凉意不是仙气，是横亘在我们之间的千年光阴。他总说喜欢我老实，可他们不知道，老实人最擅长的便是自欺。保和堂初开时，我夜半常被窸窣声惊醒，隔着纱帐见他对着铜镜练习微笑，嘴角上扬的弧度，眉间微蹙的分寸，像匠人打磨器具般精准。那时我便该明白，他在用千年道行演一场人间戏码，可我偏愿意信。信他熬药时额角的细汗是凡尘烟火，信他诊脉时低垂的睫毛是菩萨垂帘。直到端午那盏雄黄酒照出真相，原来我贪恋的温暖，从头到尾是冷血动物的体温。下次过去，那刻反倒清醒，魂魄浮在半空，看见小星现形扑入后脑，听见他骂：“这般无用，姐姐究竟图什么？”是啊，图什么？这个疑问比白灵更令我胆寒。他千年修行，偏挑中我这个连雄黄酒都要犹豫半日的木。在金山寺剃度时，法海木可恶了。我盯着借刀反光里的自己，忽然懂得，他人间不为情爱，是为求证。用我的庸碌印证仙凡永别，用我的怯懦反衬妖类痴心。所谓报恩，不过是给这场实验灌个名誉。他们对我穿袈裟，念经心咒，殊不知最喧闹的牢笼早住在我心里。有个小沙弥偷偷说：“施主，你夫人水漫金山，救你了。”我数佛珠的手猛地收紧，他总是这样把我仓皇的逃亡变成传奇话本里的浓墨重彩。雷峰塔每块砖石都刻着我的罪愆，而我甘愿日夜摩擦这些刻痕，如同诵经。小青带着山野间的雾气寻我而来，她看我的眼神永远催着你，我不怨她，因我确实她姐妹情谊的裂隙，是那完美修行中唯一的目的。她说要为姐姐斩断最后尘缘，剑尖抵在我心口时，竟比雄黄酒更灼人。我望着她舌头里自己的倒影，一个怯懦、苍白、可笑的凡人。忽然明白，这场结局早已写在初见时的雨幕里。我负了白蛇1000年痴心，也负了青蛇500年的守护。这具肉身何该还给他们？剑锋没入时，听见塔檐风铃炸响。恍惚又是端午，娘子捧着雄黄酒对我笑，小青在梁上甩着尾巴哼小曲。原来死不是终结，是终于能跨越仙妖殊途，真正读懂他们眼中的心理。最后一眼看见小青流泪了，蛇类的泪竟是烫的，落在我渐冷的皮肤上，像极了那年西湖的雨。原来我们都在用自己的方式偿还这场情节的焰火。